阿罗明格拉巴，我是茵茵。今天我们来学喝酒的时候我们会用的几个词语。第一，全干了，全喝了，我们叫公道。公道，公就是全部，喝就是倒。第二句，倒酒，一太咩，一太咩，太咩属于倒。喝醉了，母内比，母内比。再一杯，闹得快，闹得快。如果我们要说再一瓶，闹得喽，闹得喽。别回去，还不要回去，我们就说没变内哦，没变内哦。不醉不归，喝不完不许回去。没公烟，没变呀不，没公烟。没变呀不，啤酒不冰，冰呀没爱不，冰呀没爱不，要冰的，爱的有没，爱的有没。